个变态网站。第7期，今天的是 iFixit， 这是一个免费教你修各种设备的万能维修网站，比如维修手机、电脑、相机、洗衣机、空调、摩托车，甚至是汽车、轮船、飞机，都有非常详细的维修指南，非常变态。比如想要给手机换个屏幕，只需要点击这里，下滑找到手机，比如我的是 iPhone 15啊，就点击 iPhone， 再往下滑点击 iPhone 15，再点对勾就能找到更换屏幕了。除此之外，更换电池、更换后盖玻璃、更换扬声器等等维修指南都有，点一下就能看到手把手的维修步骤了，可以说就差直接上手帮你维修了。更变态的是，网站上有10万多份免费的维修手册，覆盖7万多台设备，无论多冷门的设备都能找到维修方案。如果家里有坏掉的东西，先别扔，说不定动动手就能修回来。如果是你会用它来修什么呢？欢迎打在评论区。